装、洗澡、换洗内衣物，总希望把这些繁琐又必要的环节精简再精简。为了能让自己多一点闲暇的时间，我就体验了一把带薪的这款内衣物洗衣机。果然啊，实现终结手洗是这么快乐的事。它的外观设计真的蛮高级，很有科技感，并不浮夸，而且体积也不算大，放置在台面上面也并不占空间，反而又给空间搭配提升了一些高级感。清洁方面呢，更是没话说。别看它小小一个，但是它的功率啊特别大，一共有3档搭配智能定时的清洁模式，像我们的贴身衣物或者宝宝的衣服都可以用它直接来清洗。5升大容量，一次可以多放几条小内内，按下开关选定模式就可以了，操作特别方便，洗完跟新的一样，也不用再因为手洗用力揉搓导致衣物变形的问题。除了日常清洁之外，内置还有紫外线杀菌除螨技术，卫生健康，床着也舒心。总的来说，机器虽小，但很实用，日常清洁直接用它就可以轻松搞定。